喉咙里面总有痰，怎么吐都吐不完。中医是怎么去认识它？又有什么好的解决方法？大家好，我是中医主治医师何医生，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那么我们还是按照惯例，选择何医生门诊当中一个经典的、有效的医案，我们从这一个医案当中一起去学习中医治病防病的医理。那今天选择这一个医案呢，是71岁的大叔，他呢因为咳嗽1个月，然后喉咙里面有痰经常很难咳出来。那这一个经常咳嗽，喉咙总是有痰，究竟是什么回事呢？首先呢，我们要讲这个痰它是怎么来的我们知道了这个痰它怎么来的，然后我们从根源上去减少痰的生成这是其中一个思路。那第二个就是喉咙既然已经有痰了，我们怎么来把这个痰把它排出去加强这种痰的去除。那我们又能减少痰的生成，又能加强这个痰的去除，那么这种时候这个痰就比较容易清除了。那么我们看一下痰它就是怎么来的呢？其实呢，这个痰它是湿聚成痰的这种体内的湿气比较重，那这个时候痰也会比较重湿聚成痰。那么这个湿又怎么来的呢？我们中医讲湿呢，它是靠脾来去运化的。这个脾除了运化我们吃进去的东西，这个叫水谷除了这个以外呢，它还运化我们体内的水湿。所以呢，如果是脾胃虚弱的人，这个湿就很容易停留在体内。那这个时候湿多了，那么湿聚成痰，那么这个痰也会多。所以呢，我们知道这个痰它的一个根源在于脾虚也就是中医里面非常经典的一句话，这个痰不单独是我们肺的问题肺只是储痰之器，脾才是生痰之源中医里面非常经典的一个论述。所以呢，我们治疗这个痰，我们要从脾虚从脾胃入手来去减少这一个痰的生成脾胃功能强了，脾气足了，那么水湿就能够运化排出体外所以呢能够减少痰的生成。那么既然有痰了，我们怎么加强这个痰的排出呢？非常重要的，其实很多人治疗这个痰单独用一些化痰的药有些时候有效果，有些时候效果不明显。那这个时候要考虑什么呢？要考虑是不是应该加一点行气的药。因为我们痰在喉咙里面，怎么才能让它更好的出去呢？我们气比较通的时候，气比较顺的时候，痰就比较容易出去了。如果我们本身气都不通那这个时候就非常容易出现这种痰气交阻，也就是痰跟这个气堵在这里想到这个词，很多人就想到梅核气是的，这个痰气交阻它就是梅核气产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病因病机梅核气什么症状喉咙里面总是有异物感，或者说喉咙里面总有痰，这个痰这个异物怎么咳都咳不出咳之不出，吞之不下，老是在那里很不舒服。那这个时候为什么呢？是因为痰跟这个气堵在那里了。那同时我们咳嗽，平时的咳嗽也是一样的怎么让这个痰更好的出去？如果是有气不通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加强这个行气气通了，痰才能容易出去。那这一个大叔其实也是一样的，我们看他的舌苔非常的厚，说明体内湿气重。他湿气重，我们就要解决他这个根源用一些健脾的化湿祛湿的一些药物来去针对这个根源来去减少这个痰的生成。那同时呢，这个大叔体质壮实，脾气暴躁然后呢说话都是冲冲条的，命令式的，脉弦紧滑有力很有力的脉，很紧的脉。那这个时候就要加强它这种行气疏肝，把这个气把它弄顺，那这个时候这个痰就比较容易出去了。所以其实何医生治疗它就这几个思路。第一个就是用一些化痰的一些药物止咳的药物，第二个就是用健脾祛湿的药物，第三个就是用这种疏肝行气解郁的药物。所以呢，那大家说那我们平时怎么去处理呢？首先呢何医生跟大家介绍一个中成药，以前何医生也跟大家分享过，是非常经典的一个方剂，叫做二陈丸我们汤剂呢叫二陈汤
中成药也有二陈丸。那这个二陈丸什么组成呢？我们看一下首先陈皮、半夏这两个药呢是越陈越好越久越好的一个药物，所以叫两个陈药陈旧的陈。那这两个药呢，主要的就是化痰。那么同时呢，这个陈皮它又有健脾的作用有健脾的作用，同时呢还有行气的作用。那么这个陈皮就非常非常重要了，可以说是化痰第一药。那我们再看一下，还有茯苓茯苓又是健脾的、化湿的所以呢，整个方这种陈皮、半夏、茯苓、甘草组合在一起，我们就知道它又能够化痰，又能健脾，又能行气兼顾了刚刚何医生讲的这3个方面。所以呢，这一个方剂就非常的经典，非常的重要何医生临床上运用的非常的多效果都是非常的好的。好的，那今天呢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